但习惯了就轻松一很多了，慢慢的习惯就好了啊。佳美，我就把它录制一下。温度控制的好呢。嗯，对对对对，就是。不好不行。对。我是那天的那个酒楼，就在那出来那个啊，我就他家里面的啊，他家没粉，泡进去，搞到我这里都烧了，我这里还烧了泡啊，太高啊。我这里烧了泡，大爷。温度高不行。对对对。这温度也很重要的。这个灰炒得很干净吧？